容哦。那我们今天就是刚好就是我们的 Endo 很重量级的厂商哦 ，VDW 的厂商，那他们就是今天要给大家出来的是这个 Reciproc。那然后我们会讲说它的设计啊，以及它怎么样来使用。哦，然后我们现场也有很多位助教，那大家等他操作的时候，他们会在旁边全程的看哦。那 Reciproc 它本身是一个 reciprocating 的动作哦，那它的器械本身就已经是设计好了。那 reciprocating 这个概念哦，本身是从 balance force technique 过来的，就是在洛伦杯1985年的时候，他提出这个 balance force technique。那这个方式器你在手动器械上面在用起来好像很麻烦，那可是之后可以现在把它设计在跟机器一起来操作哦。那在1992年的时候开始才有那一台 rotary 的出现哦，那刚开始出现的时候没有 torque control， 所以那时候也发生了很多问题。那在1997年之后的话，motor 就慢慢的就设计上有加上 torque control 哦，那避免因为那个扭力过大，然后造成那个就是 overload， 然后造成器械断裂的风险。哦，那在2011年的时候开始才有这个 reciprocating 的这个器械哦。那其实 reciprocating 本身这个动作的话，就是大家在用的话，就是它的时间上哦，还有就是会比较省时间，然后也比较方便来使用。哦，就是你以前在用手动器械的时候，你会来回这样动。那可是因为当初的 rotary 只能够一直正转哦，那就会产生了很多器械断裂的风险，所以它就可以减少器械断裂的风险哦。然后，因为这个器械它在临床上使用是一次性的使用，所以就比较不会有这个 contamination 的风险哦。那 Reciproc 这个本身的 rotary 里面，他们有这3支，就是3支大小哦。当然最后在你 Endo 你 shipping 完以后，他们有这3支就是 final 的那个 epical size 的那个的 file， 那有25号、40号跟50号，哦，就是你如果是根管上，你在 X 光片上你看起来是比较细的根管，那就可以把它就是先扩到25号。那假如说是你的根管是比较松的，像是 central incisor 啊，或是 palatal canal 比较大的根管，就是可以扩大到40到50号，那就根据你的 canal 来做选择。哦，那不过我在用的时候，我还是都会先用25号先用哦。当然，除非那个根管很简单，你就可以直接跳比较松的。哦，所以大部分我们很常一直在用25号哦，只有一些比较简单的根管才会用直接跳40号或是50号来操作。哦。然后等下大家拿到的时候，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个塑胶环哦，然后，它的柄的话其实是比较短一点点哦，这样比较好放到口内哦。然后上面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 rotary 的一些特性啦哦，就是它是 M wire 的制造出来的，所以它本身的话弹性上也会比较好，哦。弹性比较好，然后比较不会因为周期性疲劳而断掉。那而且 reciprocating 这个动作的话，本身就是正反转也比较不会因为 cyclic fatigue 而造成 fracture。那它本身的 tip 的话是 non-cutting tip， 然后 cross section 的话是像这样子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S 型的形状，哦，是像这样子一个形状。那我们实际上用起来的话，你等一下可以感受一下它的切削效率上会比较好哦。那当然，这个塑胶环的话是经过 autoclave 完以后，那个塑胶环会膨大哦，所以就希望大家用完一次以后就可以把它丢掉。就是你在临床上用的话，那这样子可以减少你不用去削器械。那通常削了这些器械以后，助理还要去登记用了几次，哦，这个都会很浪费时间，然后也有因为周期性疲劳而断裂的风险，因为用的越多次就越有这个风险。哦，那大家如果有行路也可以看一下哈，是。那这些 paper 都在讲说，就是觉得消毒上可能也许 autoclave 没办法杀这么干净哦。那它也有相对应的 GP 哦，就是你 shipping 完以后可以选择一支适当大小的 GP 去进行 vertical compaction 哦，就是25号就有相对应一模一样的 size 跟形状锥度的一些 GP 哦。那这是临床上的 case 啊，就是说，假如说 canal 是比较细的，就像我们在术前我们看到这个左边这个图哦，它是一个比较窄的根管，
那这样的话，这个根尖孔大概我们大概都预计做到25吼。那所以他就用了那个红色那一只哦，25号那一只。那假如说是一个比较粗的根管，像这样子，你看起来跟 Cornell 很清楚看得到的，那像这种就可以直接做到40号或是50号的大小。哦。那其实大部分的 case 我还是会先用25啦，除非那个 case 真的是太简单哦，我们才会这样子就是。那临床上的步骤哦，就是这个是 reciprocal 的动作，不过在这之前哦，就是大家先把根管先能够通得下去，所以首先第一步要先进到大概10号到15号可以下去的范围内，哦，这样能够去下去。那如果不能下去，就照我们上礼拜讲的方法，你一定要让根管可以通畅下去。那通畅下去以后，去进行使用创造 gliding path。那 gliding path 我们今天操作的就是用点0是10号跟点0 55号哦，这个以 rotary 来讲，这个 paper 是不大，可是这几支 file 的目的是来创造 gliding path。然后先用这2支先把根管刷顺，好，刷顺完以后，那它的扭力控设定的话，等下也会帮大家设定好哦。那本身这个 motor 上面就已经内建好了，那是300转1.2牛顿。那做完这个部分以后，然后开始才使用这个 reciprocal。那用的话，大概就是使用25号这一支，除非你的根管是比较粗的、比较大的，你就可以直接跳40号或50号。好，所以这是今天等下的步骤，我等下也会放在这上面让大家一直看哦。那用到 reciprocal 的时候要怎么用呢？就是回到这一张哦，然后，根管先已经点0 55号已经可以下到底的时候，然后开始使用这个 reciprocal 25号。然后用的话，假如说你下不下去，你就是稍微左，然后往上面刷哦，可以往上面刷，那把上面再刷大一点，然后再冲一冲，然后再下去，好，然后刷完以后拿起来用 cleaning span 哦，把那个碎屑哦 debris 把它刮掉，哦，刮掉完以后，然后冲洗，然后冲洗完后再使用小号的确定它有通畅没有塞住，然后再继续再使用 reciprocal。那因为它本身就是你就选择使用了1支而已哈，所以就是它不可能一次很简单的就下去，那下不去的时候就是用这样的动作，然后重复几次以后就可以到底。哦，那因为它本身是 reciprocating 哦，所以也比较不会造成根管的变形。哦，用的时候就是刚刚讲的点0是10号跟点0 55号是用的是 M2 的 file， 那 M2 的 file 它本身哦，就是你进去的时候你会感觉好像松松的哦，没有刮到什么东西，可是你是 smooth in 哦 ，brush out， 就是你要去把它往旁边刷哦，往上面刷，把它刷的比较顺畅一点。好，大家一定要切记，就是这几个动作哦，就是你器械进去，并不是说它就要很卡，那前面那几支那个 paste file 的目的都是在把它刷顺畅而已，所以你要重复来回几次哦，把它往管壁上面刷，把它刷的比较smooth哦，这样后续的 reciprocal 才能够比较好下去。好，所以比较重要的就这几个步骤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影片哦。这是在 Block 上面做的影片哦。
那首先当然是大家用完已经用到底的时候，然后你已经用到点0.55号的时候，把它刷的顺畅哦。然后尽量可以稍微 anti-curvature binding 哦，因为如果你的根管你把它稍微 anti-curvature binding， 后续的 rotary 做的时候也会比较轻松哦。然后把它刷松哦，然后刷完以后，然后开始才使用 reciprocal。那根管里面的话，先打满冲洗液哈，打一点水哦。那这个就是要 demo， 所以它放的是干干的哦。然后用的时候就是下去，你看它几下以后，然后往旁边刷一下，然后拿起来哦，然后擦一擦哦，然后冲洗。然后再使用 K-bar 确定碎屑没有把最底部的地方塞住哦。然后再冲洗哦，里面一定都要打满水哦，就是肯定里面一定要湿湿的哦，不要干干的去做操作。那打完水以后，其实稍微 K-bar 上下拉一下下啊，拉一拉，其实这些动作都是把冲洗液带到根尖下面去。哦，因为我们单单冲洗，我们知道这个冲洗的针头怎么细都没办法放到根尖哦，所以就是要稍微把它这样带哦，使用 K-bar 把它带下去，然后再来用 rotary。哦，你可以看它就是一段一段的下去哦。那这本身也是一个 crown down 概念哦，当你下不去的时候，你往旁边把上面地方扣得大一点，那你要保持我们这样根管一直可以连通到下面去的这个路径。哦，然后它等下就再继续冲洗哦。冲洗完以后，再使用 K-bar 把碎屑再把它带出来，然后也把冲洗液带到下面去。你看它最下面那一段哦，最下面那一段的形状还没有做出来。哦，就是它 rotary 现在只有过到第一个弯哦，第一个弯那个地方，那第二个弯的地方它还没有下去哦。那这时候再下去的时候，它就可以下去了，可以看它连 S 型它都可以这样顺畅的下去，只是用的时候这个就很重要哈。那碎屑的话也带出蛮多的哈。那当然中间我们就要冲洗把碎屑带掉哈。所以我们等下就可以开始操作哦，就是操作这个 reciprocal， 就是 M2 加上 reciprocal 的部分。那今天总共分成8组哦，就是在每一桌的前面的地方哦，然后大家就是轮流用哦。那用完以后哪一组做比较快，如果有人还没做的时候，就去用别组的机器也都没关系哦。然后做完以后就是交出一颗，到时候是交出一颗作业出来哦，然后上面写说你是用 reciprocal 做的哦。那我看那个形状就会知道那个大概是哪一个都可以做出来的形状。所以今天 protocol 就放在这上面哦，放在电视荧幕上面。比较看得到。那我们今天就是他们有提供那个 block 哈，有提供 block， 所以就是我们今天还是使用 block 来做操作，因为 block 你才看得到你的 rotary 进到哪个程度。哎呀，所以大家那个牙齿先收着哦，之后还是用得到的。今天就先用 block 好，block 还蛮珍贵的，就大家就不用客气哦。对 ，block 一个直线一个，没错。